个。你肯定只是想太多了，或者是分析其他你不开心的原因，然后告诉你说你要想开一点。这个其实跟对一个双腿残疾的人说你多运动运动就好了是一样的。如果说想开就能想开的话，那还吃药干什么？谁会想天天不开心？谁会想得抑郁症呢？第二条，你连死都不怕了，还怕活着吗？这句话听着很励志，很鸡汤，但是其实对于抑郁症病人来说，活着比死还需要勇气。因为很多时候，抑郁症发病的时候，有些病人就是会没有求生欲了，已经。第三条和第四条是差不多的，我就合起来说了。这个我就拿我本人的体会来说，我听到这种话的时候，我就会想，对呀，生活这么美好，为什么我连开心这么简单的事情都做不到呢？然后就会更加厌恶自己。所以我觉得这种话对抑郁症病人也最好不要说。第五条，你想想你还有父母还有朋友，父母和朋友都很担心你，然后其实这种话对抑郁症病人来说压力非常大，可能会勾起他们对父母朋友自责的情绪，然后可能会加重病情。第六条，其实我觉得只有真正也得过抑郁症的人才能理解抑郁症。抑郁症真的不是什么简单的不开心，这个病是非常痛苦的。第七条，再坚持一下，总会挺过去的。抑郁症病人其实一直都在坚持，他们坚持活下去，真的坚持得很辛苦，很辛苦。没有抑郁症的人可能会觉得活着有什么难的，但是对于有抑郁症的人来说，有时候死才是解脱，活着反而痛苦。第八条，坚强一点，不要那么脆弱。其实抑郁症病人比一些正常人还要坚强，他们每天都承受着巨大的心理压力去生活、工作、学习。有些病人自己都不想活了，还会劝别的病人继续活着。当然，我相信很多人肯定也是真的想帮助抑郁症病人，然后去鼓励他，去安慰他。但是，就像这个图里说的，其实很多道理我们都知道，只是对我们来说并不是那么容易做到。